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56岁男子确诊胃癌，医生提醒，冰箱久放的这5种食物是癌症的帮凶，每多吃一次，离癌症更近。56岁的张大伯，他平时特别的喜欢囤货，尤其喜欢在肉摊打折的时候买一堆的肉回来冻起来，恨不得将冰箱当成了保险箱。对此，儿女们说过了很多，但是老张根本不为所动，每次都说冻起来的肉不会坏，存1-2年都没问题。子女们也想着偷偷的给他丢了，但每次都会被发现，然后臭骂一顿，索性也就不管了。但最近半年，老张时不时有胃痛、反酸、吃不下东西的症状，他也没有太当回事，觉得是单纯的消化不良，吃点消食片就好了。可随着时间的发展，身上的不适症状越来越严重，已经严重影响到了正常的生活，他这才让孩子们带他去检查。这一查，竟然被查出了胃癌。了解过往史后，医生认为他罹患癌症与他长期的食用冻肉有很大的关系。那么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一、肉冻多久就不能吃了？建议不要超过这个时间。中国农业大学食品科学与营养工程学院李兴文副教授表示，不同的肉品的储存时间也不同，一般家用冰箱储存肉应该不要超过半年时间。我国相关标准以及国外的 FDA 等均要求常见的肉类的冷藏时间不要超过1年，水产肉类储存时间不得超过9个月。肉类长时间的冷冻可能会面临3个问题：一是可能会有李斯特菌等的嗜冷菌的感染，这类细菌的适应性极强，可在冰箱内生存繁殖，人在摄入后可能就会诱发了腹泻、呕吐、剧烈头痛等症状的出现，严重的甚至会出现败血症、脑膜炎。二是冷冻肉会导致脂肪、蛋白质的氧化进程受影响，让肉类的营养价值大打折扣。三是肉的口感会变差，鲜肉上的纤维在冷冻下会形成大量的冰晶，导致了纤维脱水变性，让肉吃起来变柴。而且英国曾有一项的研究实验发现，将肉类冷冻常温储存，常温下储存的猪肉会携带一定的细菌病菌，但检测均为超标，而且营养成分和水分基本没有流失。而冷冻的肉类营养价值和水分会大打折扣，内里的细菌总量仍是高达上百种。研究人员将冷冻的猪肉喂养给了牧场内的牛，结果发现牛在3个月内相继的死去，这些牛的体内有大量的癌细胞。虽然这个事情不能说明冻肉的致癌作用，但冻肉内的确可能有一些的病菌存在，会给健康带来不好的影响。此外，还有不少老人习惯反复的解冻肉类，没吃完就再放回去冰箱。但是有检测机构对反复解冻了4次的冻肉的菌落数量变化进行了实验，结果发现4次冷冻解冻的肉类菌落总数是第一次没有冷冻时的15倍左右。这样一来，肉类内的菌落总数就处于了高风险的范围内，食用后可能就会导致食物中毒，影响健康。日常冻肉一定不要反复的冷冻解冻，最好分装后一次拿1袋。二、这4类食物不建议久放冰箱。很多人和老张一样，恨不得把冰箱当成了保险箱，但是冰箱并不是完全无菌的环境，也不适合储存所有的食物。这几种食物放入冰箱内，很可能就会缩短了储存的时间。一、海鲜类食物。海鲜类食物内的蛋白质、脂肪以及矿物质的成分都很丰富，放入冰箱后容易产生组胺，该物质会对神经系统、心血管系统带来伤害，严重的还会导致中毒，且容易对肝脏带来不良的刺激。二、热带、亚热带的水果。
如香蕉、芒果、火龙果等热带的水果，放入冰箱内会抑制水果的自身的乙烯释放，没法变甜变软，会影响食物的口感。热带水果一般室温储存，并尽快的吃完为宜。3. 乳制品，牛奶、酸奶、奶酪等的乳制品内的蛋白质、钙、磷的含量很丰富，放入冰箱内长时间储存，很容易就会变质。变质的乳制品会产生大量的细菌、微生物，进入体内会给肝脏带来不良的影响。4. 中药材，中药材存放在冰箱内很容易就会受潮变质，会影响了药物的疗效，还可能会引起一些的副作用出现。5. 坚果谷物类食物，坚果谷物类食物富含蛋白质、脂肪和维生素，是极佳的营养补充剂。但是坚果谷物类并不适于放进冰箱来储存，一方面冰箱里的湿度高，坚果谷物类容易吸收水分，导致变软发霉的现象发生，同时也会产生一种名为黄曲霉毒素的致癌物质，这种物质会对肝脏造成严重的损害，是一种强致癌物，与肝癌等癌症有关。即使在低温环境下，霉菌也可能生长，因此发霉的坚果和谷物必须丢弃。3. 装菜的塑料袋放进冰箱，有毒还致癌。有说法称，装菜的塑料袋不能放进冰箱内，否则会产生一些的致癌物，经常摄入就会导致身体患癌，这是真的吗？不可否认，我们日常能够接触到的塑料袋的质量良莠不齐，一些用回收塑料薄膜制成的袋子内可能有大量的未知成分，放入冰箱内的确有安全的隐患。但如果使用的是食品专用的塑料袋，则不用太过的担心。很多人担心的增塑剂的问题，在冰箱内几乎不会发生转移，其转移需要高温、紧密接触等条件。华商报的研究人员曾使用了2款不同的食品的储存袋，放入了5种的蔬菜，再置入冰箱储存1周，之后对蔬菜上是否含有12种增塑剂来进行检测，结果是均未检出。需要提醒的是，超市里的连卷的塑料袋很多都不是食品专用的，这种塑料袋就千万不要抽取回家来装食物，因塑料袋内的增塑剂含量往往是超标的，内里会有邻丙二甲酸酯等有害的物质，对健康有害。而且放冰箱冷冻后，解冻的时候，塑料袋会紧紧地粘附在食物上，大概率需要就把那个塑料袋撕碎，这些微小的塑料片就会附着在肉上，会增加身体摄入了微塑料量，长期的摄入微塑料也会给健康带来很大的不良的影响。建议大家在日常要吃新鲜的食物，即买即吃，若实在是做不到的话，也要尽可能在1周内吃完，不要长时间的将食物储存在冰箱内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希望本期的视频内容能给您带来帮助。最后也非常感谢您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